我天天尝到这活水的泉源，这活水要天天充满我们。这道活水是从神和羔羊的宝座流出来的，我们天天饱尝的生命的活水。好了，我们第一节到第四节，我们是我们这边男儿去唱。那第五节，我们请弟兄姊妹跟我们一起唱。阿们，我们都在喜乐的里面，平安的里面，阿们。